好，我是 Sabrina。今天呢，我們要把我們的琥珀換新水苔。為什麼呢？因為這一隻啊，它已經在這個板上歷經3年半的時間，這段期間也產出了將近35芽。那其實側芽全部拆一拆之後啊，我們等了半年，發現它都沒有再冒新的芽點了。主要其實也一部分是因為水苔老化，然後它的根系走得會比較慢一點。所以這時候啊，就算它還住得下，我們也還是會幫它換上新的水苔，促進它根系的發展，讓它可以產出更多的側芽。畢竟它是我們這3年的熱銷王，所以啊，像這時候呢，我們就會把後面水苔全部剝掉，換上我們的紐西蘭水苔。那今天這一集呢，就詳細解剖給大家。那我們現在剛好它這一株其實也稍微有一點點前傾，所以我們把它全部切下來之後呢，調整角度。所以首先我會先把上面的線全部都剪開。那其實啊，也剛好是它現在有冒出2個小小的新芽點，但是都靠近這個舊點之間，所以也不會影響到我們重新上板，不會犧牲到。那其實這一支真的是很久它是可以說是我們家買的第一支高單產品。那時候啊，它是來自於泰國瓦納的橘牌黃月孢子苗特選，這一支真的是我們家的當家花旦。剛才講的它的新芽點其實就在這邊而已，那其實也就是離這個舊點很近，很方便。可以看到它這個水苔老化的感覺就像是這樣，都已經有點糊糊它這個根系要穿也很難穿，而且都太鬆了。它其實也辛苦了啦，它真的是生了好多側芽給我們。你看它這裡面的感覺。那我要把它直接切下來了。接下來拿出我的最愛，噔噔。那我們鋸的角度不是平的哦，因為它是有點傾斜，所以我會鋸斜的。那我們等一下重新調整角度比較好調。OK， 把它移植下来了。那裡面後面滿滿的根系，但這個真的水苔老化的很嚴重，都是粉末狀了。所以我們要把它來疏根咯。所以水苔的壽命大概可以有多久？我覺得大概3年差不多。而且現在是我們剛好有進了新的紐西蘭水苔3A 的。其實我跟大家講，我覺得又不用到5A，我覺得3A 的等級就超好的。而且这比較特別的是啊，我們的鋼欄後面還要鎖這個，另外鎖這個壓克力板，就是因為它後面如果長側芽，掛到牆壁上的時候就不會壓到側芽，把它壓死。鋼欄呢，很多人問說好不好用？我覺得如果鋼欄它用在侏儒，然後你會希望它多長一點側芽的話，它很好用。那它就是你剛入水苔的前期啊，一定要包保鮮膜，要不然它在根系長滿之前，水苔會很容易掉出來。那它當它根系長滿，它的這個水苔都抓緊了之後，就不用包保鮮膜。但鋼欄很重要，就是水分的控制啊，因為它的吸水量會很大。比如說在冬天的時候，會很容易你泡水，如果真的跟一般我們正常上板的方式澆水的話，它那個乾濕循環的長度就會拉得非常非常的久，所以它還是有一點點小小的難度。那還有一部分的話，就是在於美觀。如果你沒有那麼在乎產芽率，你就是喜歡美美的話，可能用一般的木板會比較適合。那像是這種剛大整理完的植株啊，我都會建議前1個月都不要施肥，因為它畢竟是有受傷的狀態下，就不要有過度的刺激。那中間我們還是會放一些野纖，增加它的疏水性。我大概放2把啊。剛剛講鋼欄還有什麼好處呢？就是鋼欄很耐用，它使用的年限可以很長，幾乎不會壞。好，大概放這樣的量。其實緩效肥我還是不會加太多，我只會加5顆而已。那其實你看它這樣很像柔軟的那種地毯，已經都鋪好了，會促進它以後真的根系的發展。那我們就把它放回來，看看我們的角度要怎麼調。像它這樣的話，我们要稍微這樣子一點點，那這下面就要再墊高，並不是完整的平放哦。看起來沒什麼問題了，就可以把它打結。我們上板打的結一樣，都會套個3次，變成一個死結。然後我就會上面也再打一個刺結，做一個保險起見。好，願意把它先剪掉。那我們可以起來做一個確認。我們這底層已經整體的話蠻固定的。然後後面，那我們這個底部的家做好之後呢，要把琥珀放上來了。那琥珀啊，你可以看它原本的角度是已經有點前傾了，所以我們這次重新上板就是。這邊
要把它調整成平弧形的，那所以下面的水苔就要墊高，因為這個營養液其實它長得蠻厚，那它們不斷生長的時候，臉就會一直往前，都還算是正常。那所以像我們這次這樣一次修正之後，還可以再撐個2到3年左右。水龍骨科的話，它會一節一節往上長，所以我們重新上板的時候，牙點可以偏中下一點點，讓它的維持度可以比較久，就它往上長不會很快，後面就空心了。當調整完角度之後呢，就開始大補水苔。最重要的是那個營養液後方一定要補滿哦，因為只要你後方水苔沒有補滿，陽光跑進去，牙點就很容易內縮。那我們現在水苔固定之後啊，我們就再來綁線。綁線的話，我會上下先綁，上下綁完之後再綁直的。那我们大致上線啊都已經繞得很滿了，所以我們這邊打完結之後呢，稍微修整的話就大功告成。那我們就是最後跑出來這些啊，我都會用那種小鑷子慢慢把它戳回去，很像在戳羊毛氈的感覺。其實你看我這樣整把，我們剛剛用掉滿的水苔，這個水苔用量其實真的很大。我剛才想說夠用，結果完全不夠用了1盤半。但這次的修的幅度我蠻喜歡的，整體重新調整，然後變成一個漂漂亮亮、乾乾淨淨的樣子。下一次我們再幫他換家，又是3年以後了，會是2029年，想起來好遠哦。那我們期待他在2026年再幫我生很多的寶寶出來，因為很多收藏家都喜歡收他的側牙，然後大家回去養的表現真的是很快。侏儒狂月它的特點就是它的生長速度整體偏快，所以我們很有感它的整體的變化，而且其實一直都沒料想到說，原來它最終極形態會是這麼的捲曲，很漂亮，真的像陸地上的珊瑚。然後很多人問說，我們有把它剝包了嗎？那我有，現在已經開始剝包了，所以等它出包子苗，應該也會是在10個月以後，那大家可以期待一下。當然，這就是換完新家的琥珀。那一定會有人很好奇，覺得說為什麼侏儒要包這麼大顆？那主要是因為我們這邊還是偏營業場所，還是有很多債要還的，所以會希望它多產一點側牙。那其實我們一般如果自家欣賞的話呢，其實不用到那麼大。那也是給大家一個概念，如果你的鹿角蕨啊過了3年以後啊，其實可以幫它換一個新水苔，可以讓它生長得更漂亮。今天也是我們的小分享給大家，那我們就下期再見嘍，拜拜。